大家好，下边我们一起来学习哮病的辨证要点以及治疗原则。先说哮病的辨证要点。哮病的辨证要点第一点，辨已发与未发。已发，也就是我们平时说的发作期，往往是遇到外邪、饮食、情志、劳倦等因素而诱发，在临床上会出现鼻痒、打喷嚏、咳嗽、胸闷、情绪不宁等先兆症状，随之就会出现喉中哮鸣有声、呼吸急促，甚则喘息不能平卧。如果能够将大量的黏痰咳出、痰鸣气憋可以随之缓解，如常人，或者是同时出现疲乏、纳差这样的表现呢，在发作期的病人当中是非常常见的。缓解期，哮病的病人在缓解期往往没有典型的症状，如果是病久反复发作，可以出现肺脾肾虚损的一些个症状表现。第二个要辨寒热虚实。首先，因外邪诱发，素体阳虚，痰从寒化，属寒痰为患的，发为寒哮，它的表现为痰稀、色白、量多、口不渴，或者是渴喜热饮。因为外邪诱发，素体阳盛的痰从热化，属于痰热为患，往往就发为热哮，在临床上表现为气粗息促、痰稠、咳吐不利、胸中烦热。如果说发病与情志、与女性的月经有关，瘀象比较突出的，气郁痰阻，而寒热象都不显著的，我们把它称为瘀象。如果是外邪袭肺，或者是素体阴血亏虚、虚风内动，或肝木郁而化风、引处宿痰，导致反复发作，发作的时候喉中痰鸣有声，止食如常人者，如风之善行而硕变的，称为风哮。痰热内郁，风寒外束，可以发展为寒包火症。哮病为邪实正虚之症，发作时以邪实为主，表现为痰鸣、咳痰、胸闷、烦躁、胎腻、脉实；未发作的时候以正虚为主，出现肺脾肾虚损的症状。久病则往往会出现虚实夹杂。第三个，辨痰。首先发作的时候，吐痰清晰，色白如泡沫，多为寒哮。第二，发作时咳痰黄稠胶黏，咳吐不利，多为热哮。第三，发作时寒热征象不明显，喉中痰涎涌盛，咳痰黏腻难出的，这个为痰哮。如果因为情绪因素而诱发的，就是我们所说的瘀哮。另外，还有如风善行硕变、突发突止的哮病，在临床上我们把它称作为风哮。下面我们一起来学习哮病的治疗原则。哮病的治疗原则，首先要记住：第一，发时治标，平时治本，这个是哮病的基本的一个治疗原则。那么发作时如何治标呢？我们需要用祛痰、利气为主，分寒热、风瘀而施。寒哮依温化宣肺，热哮依清化肃肺，瘀哮依祛痈泻肺，风哮则依祛风化痰。第三，缓解期治本，扶正为主，以温阳、滋阴、调补肺脾肾为先。具体的讲，发作的时候痰阻气道为主，治以祛邪治标，或痰利气，但应该分清楚痰的寒热，寒痰的应该温化，热痰的要清化。
外感诱发表证明显的，治以解表散邪；如果是肝气郁结的，治以调肝理肺；平时正虚为主的，治以扶正固本。但应该分清楚脏腑气血阴阳之虚，阳气虚者治以温补，阴虚者治以滋养。气阴两虚的宜益气养阴，阴阳俱虚的当滋阴温阳。肺虚者补肺，脾虚者健脾，肾虚者益肾，或脾肺两补，或肺肾同治，甚至多脏并治。至于病身日久、虚实兼见的，又不可拘泥于去邪治标，常需要标本兼顾、攻补兼施、温清并用。